看看新闻网。一部《饭局也疯狂》直指当下都市中盛行的饭局现象，也将这一盛行于演艺圈的规则推到了风口浪尖。由于近年来内地富豪中兴起邀请明星为婚礼、寿宴等活动担任嘉宾的风潮，这让一众港台艺人多了条轻松赚钱的新路子。近日，早前一直忙于在内地拍戏的吴孟达就坦言，这一现象极为普遍，并透露参加一场此类活动其酬劳可高达200万元。